4月28日，香港演艺人协会组织艺人们参加奥运对外宣传口号的录制，唐咏麟、张敬轩等一起来到录制现场，就先换上了印有中国加油自然的奥运专用应援服。中国加油，中国加油，中国一定强，中国一定强，加油加油加油。这次负责台湾部分的张敬轩笑称，因为工作需要，自己经常要去东南亚各国宣传表演，去的最大的国家是马来西亚，泰国反而是最少去的。因为我可能因为工作的关系，所以经常会到东南亚的地方去，那马来西亚是去的最多的。我也不知道今天原来有印尼语，因为印尼语呢跟马来西亚很相近，那马来西亚的语言我还会的多一点。那泰文呢，就是今天是第一次说，但是从小都有听这个泰文歌。现在说自己的长相很有印尼的特点，经常会被铜锣湾卖电话卡的朋友误以为是印尼人。我觉得自己还蛮有潜质在东南亚发展的，因为本来长得呢就很像这些我们的东南亚的朋友。因为我每个礼拜天，就是每次礼拜天到这个铜锣湾啊，维多利亚公园一带的时候，都会有很多那些当就是卖电话卡的朋友，让我买那个电话卡打回家，就证明他们也把我当做这个印尼人，对，所以啊也蛮亲切的。其实，唐校长和老友们聚在一起，就开始大声的叹息外国语言的难学。我们讲的印尼话，讲了泰文，然后呢，就是问你喜欢啥？我在里面还有听到人家在说的菲律宾话。还有德文，哇，这蛮难讲的，很难讲的。哎，有没有老师？西班牙讲有老师在里面啊，但是有老师还是讲不了啊，很难，很困难的。最困难是那个阿强讲的袋鼠话。我不知道啊。谈到运动，唐校长表示，除了马球之外，自己对每一样运动都非常的喜欢。每一样运动我都喜欢的，所以除了打那个马球。